在时光的深沉里，芦苇坡摇摆着虚然飘飘的故事。碧水长天，渔歌悠扬，我是一介书生，在歌咏华北平原，歌咏白洋淀。烟波浩渺，野鸭阵阵，康熙路过，留下水为行宫，我路过，留下了心。从400年沉醉的光阴里，拾回千万个不朽的流年。日与月合奏岁月，一串音符连起东海与西山。白洋淀的入口处，壮士慷慨悲歌，一水清寒。风与花共借光华，一条河把西去的日月灌回不停召唤的渤海。白洋淀的出口处，船夫小调高亢，大清河孜孜不倦地朗读丰年。我把自己隐藏在这幅画里，投入到静水的呼吸和流水的私语，杜撰出温柔与汹涌，然后向他们学习尾音上翘的方言，直到听见月光落地的声音时，我的目光开始疯长，长出文字和标点，幻想着散文诗遥远又唯美的倩影。天地与日月，所有的好交集于此。我在风轻星稠的秋夜里，叙述白洋淀白发苍苍的故事。